家好，我是大嘴。老大老大，我今天直冒汗，这也太热了。是的，随着天气的逐渐炎热，在地铁版的植物和僵尸们也不愿待在前面拼命打工了。所以今天是后院大喷队。哟，还挺聪明的嘛，小鬼头。由于场地太小，所以我们举办的是一场能在水上活动的植物和僵尸的专属派对，就是不依靠睡莲也能种在水上的植物，今天不沾染，以及水性好的僵尸。带游泳圈也算水性好吗？这不还是打工吗？哦，规则是在仅有的水路上植物和僵尸，谁能打败对方，所在的成员都能获得冰淇淋之杯。在水里玩还能有奖品，我看行。刘大哥在包能赢，这个比赛一点都不吃亏。啊，真香！啊，真香！看来他们都很满意老大你举办的派对呀。下次我举办个更大的，邀请你和小蛙一起来。好耶好耶！能在水上的植物有这些。僵尸有个大哥，这些植物很难赢啊，大部分都是手无缚鸡之力的植物。相信他们，植物们很聪明啊，把没有战斗力的植物都变成复制松果。想究的就是一个团结合作。现在就是放炮灰植物的时候了。要不是抛毁前面的睡莲才是。笑。直接把天使棉忽略了。Oh my god！ 冰花在后排摸鱼，换成魔法莲蓬。刚换上来一会儿，大哥就没了。所以说不能小瞧植物们。那也是多亏了复制松果 ，MVP 当之无愧。还有最终的冰淇淋之杯，植物们人人有份，不要抢，不要抢。